你好，我是 Yuri。想象一下哦，你正在走进一家咖啡厅，想要买一杯热腾腾的拿铁，然后突然间呢，你看到远处那里坐着一位很漂亮的女生，然后这完全是你的菜的那一种。然后这时候啊，你有一个想法，就是如果能把她变成我的女朋友，那么真的就太好了。但是哦，你马上就想到了一个现实问题，那就是你不知道怎么开口跟她说第一句话，而且你还会有很多的顾虑，比如万一对方表现出不好的反馈、不好的反应呢？或者就是万一对方直接不理你呢？怎么办呢？所以就是你迟迟都没有行动，然后最后你就只能眼睁睁的看着他离开这个咖啡厅，永远的消失在你的视野里面，所以就白白失去掉这个原本可能可以属于你的缘分。所以如果你也面对今天这个问题的话，在今天的教学里面呢，我就要教你如何用 AI 来解决这个问题。对了，就是一个 AI 特辑。其实在面对这种情况的时候我们是完全可以找出我们的小帮手 ChatGPT 来帮我们这个忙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我们在很焦虑的时候其实会很难想出一个真正有效的开场白的。所以可能你想不出要行动的时候，最后你就只能很尴尬的去跟女生说：你好，我觉得你很漂亮，可以交个朋友吗？用过这一个方式的，在下面加1，或者说我，好不好？不过当然用过这一个方法的兄弟我相信应该都知道用这个方法被打枪的几率可以说是99%那么高。所以我们要用 ChatGPT 就是这一个缘故，因为ChatGPT它却可以非常冷静、非常客观的给出我们一个好的答案。不过当然前提是你知道怎么样正确的去操作 ChatGPT。所以在今天的教学里面我就会教你如何用 ChatGPT 这个人类目前为止最伟大的发明之一来帮助你打出一个跟女生缘分的第一步。OK， 所以今天的影片你一定要认真的看完因为这个绝对会是你成功脱单的一小步，然后是你未来幸福的一大步。所以好，废话不多说，我们现在马上进入实际操作的环节。OK， 好，现在我们来到实际操作的环节OK， 现在你已经要进入那个咖啡厅，或者你要进入某一个地方都可以，餐馆什么都可以。有一个女生，你看了感觉很感兴趣了。那么这个时候你要做什么呢？就是第一件事，你就是要先拿出你的手机，好不好？拿出你的手机，打开 ChatGPT， OK， 可以下载的 ChatGPT 可以下载，你们去下载 ，OK。然后同样的就是你要给 ChatGPT 非常足够的资讯。你看在这里我就很详细的告诉 ChatGPT， 我现在在一家咖啡厅里，我的右侧坐着一个我感兴趣的陌生女生，她穿着一身黑色的 OL 打扮，正在敲打着她的笔电的键盘，桌上放着一杯拿铁，旁边的椅子上放着一款 LV 包包，请告诉我10个能够勾起她的兴趣，而且不会让她排斥我主动攀谈的开场白。你看各位，这里就是我跟 ChatGPT 我非常的详细的讲述了这个女生她现在看起来是一个什么状态，她的外观大概是怎么样的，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然后我的目的是什么，你要非常清楚的告诉对方。当你有这样子跟 ChatGPT 讲的时候你看他就会给我，就是马上他就给我10个了 OK， 他就给了我10个这些就是可以用的开场白。不过同样的就是像我讲的，不要太过相信 ChatGPT OK， 有时他给的答案是不是很好。比如你看这个技术相关工作，这个我就不推荐大家去聊了 OK， 因为这总之就有点闷 OK， 就有点闷。然后就是这个书籍阅读这个书籍跟阅读的相关这个我也是不建议聊了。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学员都知道就是你在跟第一次一个女生陌生的，你要跟她讲话，你要勾起她的兴趣的话，你需要讲一些就是跟她当下有关的一些事情 OK， 这个很正常嘛，不然可能人家就会觉得你硬要攀谈还是怎么样 OK。 所以在这里面你就可以选一个你觉得 OK 的开场白。然后我觉得哪一个开场白很 OK 呢？我觉得就是这个
环境相关的这个开场白非常的不错。OK， 你看 ChatGPT 它会教你怎么讲啊？你看他说这家咖啡厅氛围真的不错，你经常来这里工作吗？我最近才发现这一个地方，你看都不错，对不对？这个开场白。可是我觉得这个开场白有一点缺点，什么呢？就是你看后来我告诉 ChatGPT， 就是我觉得以上这个开场白是不错的，可是我感觉太过正式了。OK， 缺乏人情味，所以请帮我改成更口语化、更有温度一点。你看，我甚至直接告诉他，就是哪一个开场白我觉得不错，然后叫他帮我改。所以当我这样子跟 ChatGPT 讲的时候他就会马上的就帮我改了。OK， 你看他就直接帮我改成不错。你看他直接帮我改成就是嘿，我真的很喜欢这家咖啡厅的感觉。好像特别适合坐下来工作一整天。你是经常来这里吗？我刚刚才发现这个小天地，感觉自己好像有一点落伍了。你看ChatGPT 给你的他给的这一个开场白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话题延伸嘛，对不对？它可以延伸话题，可以聊咖啡厅的感觉啊，这一些，或者就是我感觉自己好像有点落伍，可以延伸话题去聊。OK， 所以他给的这个是很不错的。然后在这里我们还会有一个疑问嘛，对不对？就是万一女生给了我们不错的反应，你看，万一女生给了我们不错的反应 ，OK？ 然后我告诉 ChatGPT， 我们握了手，进行了自我介绍。现在我不想站着跟女生说话。OK， 为什么？因为坦白讲如果一个人站着，一个人坐下来的话，这样讲话除了那个地位上会很悬殊之外就感觉就很怪嘛，对不对？对方会感觉怪，你也会感觉怪。OK， 如果我要坐下来跟对方聊天，我应该要怎么做 ？OK， 同样的 ChatGPT 也告诉了我答案。OK， 询问许可。OK， 你介意我坐在这里吗？如果你需要工作的话，我完全可以理解。OK， 是一个不错的答案，不过这里就是我可能会改一下，我可能会改一个就是比较接地气的那种就是让人家不会感觉很尴尬的那个。我会问他就是你介意我坐下来吗？因为真的站着讲话真的很累。你看是不是接地气很多了 ？OK， 所以你看他又给了别的一些答案。OK， 当然像我讲的就是不要完全的相信 ChatGPT。你还是要有你自己的判断，你还是要用你自己的社交直觉来看他给你的答案是可行还是不可行的。OK， 看完了实际操作，如果你还没有完全学会的话，还有疑问的话 ，OK， 我建议你就是多看几遍，让自己熟悉起来。不过当然了，我知道你可能会讲可是每个女生的个性不同啊，情况也不同啊，这样子做真的有效吗？当然了，我不否认每个人的个性都是不一样的，所以反应也有可能会不一样。但是有一句俗话说得好就是你将会失去每一个你不去尝试的机会。当然我们也不是要没头没脑的就去行动，就去尝试，所以我们至少要有一个就是基本的概念知道自己接下来应该要说什么，这样子才可以大大提升我们接触女生的成功率。所以如果你以后在外面遇到感兴趣的女生的话，记得不要忘记拿出你的手机，找 ChatGPT 这个小帮手去帮你的忙，因为反正是免费的嘛，对不对？但是最后我还是要说一句，就是记住，科技它永远只是辅助，关键终究是在你这个人身上的。所以最重要的是你还需要知道怎么样处理就是你在说完开场白以后的那个情况。比如如何消除女生对你的警戒心，让她愿意跟你交流，还有就是怎么样去跟女生互动，要了解什么东西，让她最后愿意跟你交换这个联系方式，这样子你才能成功得到你想要的爱情。所以如果你也想知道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怎么做到的话请点击留言区里面那个置顶留言里面的那个 URL， 我将会告诉你成功得到爱情的秘密。如果你想要得到更多能够让女生倒追你的方法，请点击资讯栏里面的 URL， 我们会立刻发给你。